多多，起床了，起床了！今天就是中秋节了，我们还有很多重要的任务呢。时间还早呢，再睡一会儿。多多，不能再睡了，今天是中秋节呀，我们还约了琪琪呢。乐乐，你好吵啊！中秋节是晚上过，又不是白天过。可是我们还要做节前准备啊。今天晚上我们还要上台表演，天哪，这是我人生第一次做这么重要的事情，要抓紧时间排练，不然晚上就要在大家面前出丑了。朵朵，起床了。小咪，你演嫦娥，我演后羿，琪琪演庞萌，朵朵，你演我演什么？我演什么？我想睡觉。你演月饼。你才演月饼呢，我也要演，要演，庞萌。多多，庞萌是坏人，就让琪琪演吧。乐乐，你什么意思吗？你是说我是坏人了？那我不要演庞萌了。琪琪，我不是那个意思，我是说你长得比较像那个。你是说我长得像坏人？乐乐，我以后都不跟你玩了。哎呀，不是那个意思。我不要演月饼，我不要演月饼。多多，不让你演月饼，你不要吵。琪琪，你听我解释，这场戏是我们给大家精心准备的礼物，又不是说演坏人就真的变成坏人了。我不管，反正我不演庞萌。那我来演庞萌吧，让琪琪演嫦娥吧。啊，琪琪演嫦娥呀？他太胖了，不像啊！我就要演嫦娥，我就要演嫦娥。胖怎么了？谁说嫦娥就一定是个瘦子？你见过嫦娥吗？没见过。可是没什么可是了，就这么决定了。我要演嫦娥。哎，好吧，就你来演嫦娥吧。下面我来给大家讲一下剧情。先是我来射太阳。我也要射太阳，我也要射太阳。多多，不要闹。那这样吧，我们拿灯笼当太阳，多多你举着灯笼点太阳，怎么样？好啊好啊，多多是太阳，以后乐乐要围着多多转。我要射九次太阳，所以你要举九次灯笼，明白吗？多多明白。各位爷爷奶奶、叔叔阿姨、哥哥姐姐、弟弟妹妹们、伯伯们、伯伯们、老爷们、姥姥们，多多不要插话。我和我的小伙伴们给大家排列了一个小节目，祝大家中秋节快乐。话说很久很久以前，天上有十个太阳，他们每天轮流出来照耀大地，那时天下风调雨顺，人们安居乐业。突然有一天，十个太阳，哎，太阳呢？太阳跑到哪里去了？太阳跑了，太阳不见了，哈哈，太阳不见了。你演太阳怎么能到处乱跑呢？哈哈，娘亲快看，到处乱跑的太阳在吃月饼。突然有一天，十个太阳按耐不住寂寞，都跑出来玩耍，十个太阳一起照耀着大地。喂，多多，转圈转圈，多多。十个太阳一起照耀着大地，照得大地上赤地千里，野火燎原，连石头都快烧着了。琪琪、小咪，野火，野火！我们是火，我们是火！这火好烫啊！这个时候，英雄后羿站了出来，决定为民除害，射掉其他九个太阳。多多，你把灯笼放下来呀，我射不到。多多，快跑！乐乐要射你了。琪琪，不要乱说话。多多，你是太阳，不能乱跑的。我射不到太阳了。你要射我，我能不跑吗？哪有那么傻的太阳啊？傻太阳。你们都耍赖，乐乐以后不跟你们玩了，这是演戏呀、啊，又不是真的要射你。那好吧，你射我吧。不过你要轻点射哦。我射灯笼又不射你，我射灯笼一下，你就往下放低一点，就当射了一次，然后再重新举起来，知道吗？知道啦。
一个，两个，3个，4个，5个，6个，7个，10个，不是10个，7个之后不是。哎呀，哎，多多，你怎么乱数啊？全数乱了。哎呀，我不管，你已经把10个太阳都射下来了，我不用举太阳了。多多，不行，你又闹是吧？饿了，你凶我。多多，你看，大家都等着你表演一个好太阳给他们看呢。你怎么能不演太阳了呢？那好吧，我就是最好的太阳。太阳，你是最后的太阳，你的兄弟都被我射掉了。没有。射掉了。没有，我没有兄弟，我是唯一的太阳，最帅的太阳。多多，别插话。太阳，现在只有你一个了，以后你要按时升起落下，不能再祸害人间了，要造福人间。给我吃月饼我就造福人间，不给我月饼我就不造福人间。哈哈，太阳要吃月饼。哦，我亲爱的嫦娥。哎，嫦娥呢？我在这里，我在这里，我是嫦娥。嫦娥，这些孩子净胡闹。哎呦，你看还嫦娥呢。哎，嫦娥要是长你这么胖，后羿怎么会看得上你呢？好胖的嫦娥。嫦娥，这是王母娘娘赐给我的不老仙丹，你要收好。这是什么馅儿的？豆沙呀。我不要，我要50馅的仙丹。别闹，琪琪，这是演戏呢，又不让你真的吃。哦，我是庞萌，我是最坏的坏人。你来做什么？我是坏人。我是问你来做什么，没问你是什么人。我是最坏的人，当然是来做坏事的呀。哎呀，台词不是这样的，你应该仰慕我的剑术，要跟我学艺。你连自己射了几箭都数不清，我跟你学什么艺呀？哎呀，台词不是这样的。后羿，你能教我剑术吗？可以，今天我们要外出狩猎，你跟我们一起去吧。可是我生病了，不能跟你们去打猎，我还是休息一天再去吧。好，那你就好好休息吧，等你病好之后，我们将欢迎你加入我们的队伍。我先下场，小咪，等一下你跟琪琪要仙丹，然后追着琪琪跑，然后琪琪把仙丹吃掉，明白吗？明白。嫦娥，快把仙丹交给我。我就不给你，你想怎么样？嘿嘿，不给我就要抢了。嘿嘿，你抢我？你打得过我吗？还想抢我的仙丹？错了，琪琪，你才是嫦娥，小咪应该追你，然后你把仙丹吃掉。我不吃豆渣馅的仙丹。琪琪，给你5人的。小咪，追我。庞萌，你这个小人，我都收你做徒了，你还窥视我的仙丹，逼走我的妻子，看剑。啊，我死了。我还没射呢，你怎么就死了？你最后跑掉了，你没有被射中。太阳那么远，都被你射到了，我就在面前，你怎么会射不中？我不想跑了，你射我吧。哎呀，你们净乱演，不管你了。后来每年8月15，后羿都会准备一些蔬果，纪念自己妻子嫦娥，村民们也纷纷效仿，久而久之，8月15变成了吃月饼、赏月的盛大节日。这就是中秋节的来历。儿子，演得真棒！来，娘给你准备了月饼。谢谢娘亲。儿子，你怎么了？我把戏剧演砸了。没有啊，你看大家都喜欢你的戏剧。哦，太好了！再来一次。老爹，大家好像很喜欢。对呀。虽然表演过程中出了点意外，但大家都很喜欢这样的风格呀。而且你在台上临危不乱，应对得很不错。真的吗？当然了。老爹，你给我准备月饼了吗？有啊，我准备了你最爱吃的双黄月饼。耶，老爹太棒了，吃月饼喽。亲爱的小朋友们，遇事不要慌乱，失误不
要紧张，沉着应对，你我都能精彩。乐乐，乐乐，你没事吧？你这么急急忙忙的做什么呀？我没事，没什么。哎，老弟，你和先生要去哪里呀？哦，我和杨先生去马先生家商讨一些事情。马先生最近病倒了，他学堂里的学生要转到我们家里来，由杨先生来教导，到时候你就多了很多伙伴了。好啊好啊，他们什么时候来呀？快了快了，可能明天就来了。你在家里好好做功课，不要乱跑啊。知道了，老爹。耶耶，这下一起玩的人多了，琪琪、小咪、欢欢他们都要来了。好像强强、方耳和尖耳也是马先生的学生，估计马先生就是被他们给气生病的。几个坏家伙，去找琪琪和小咪，把好消息告诉他们。琪琪，小咪，我来了。乐乐，你怎么来了？你今天没有课吗？没有啊。对了，你们的马先生是不是生病了？对啊，乐乐，你怎么知道的？嘿嘿，我当然知道了，我还知道一件你们不知道的事呢。我爹去找马先生了，让你们暂时到我们家去读书，以后大家就可以一起玩了。耶耶，太棒了，以后可以天天一起玩了。不过虽然杨先生不是很严厉的人，但我老爹很严格呀。那是你爹爹，又不是我爹爹。我和小咪玩，你爹爹不会管我们吧？喂，琪琪，咱们原来可是拉过钩，说好了有福同享，有难同当的啊！要是以后我和你们偷偷出去玩，被老爹抓到了，你们可要替我求情啊！放心吧，我琪琪最讲义气了，到时候肯定会为你求情的。这还差不多。哎，多多今天怎么没跟你一起出来？多多昨天吃了太多的点心，肚子难受，不能出门。如果有点心却不能吃，那就太为难多多了。多多真可怜，我们去玩吧。哟，这么可爱的小老虎，你是虎门小门主吧？来来，我给你们变个戏法怎么样？你们看好，你们猜猜哪只手有疼啊？你的手都没松开过，肯定还在左手啊。嘿嘿，哎，没有啊。也没有。你们猜糖去哪儿了？哎，明明在手里，糖呢？在这儿呢。嘿嘿。哇，太棒了，太棒了。叔叔，你怎么变的呀？你是谁呀？我怎么在镇子上没见过你？我呀，我是镇子上卖糖的老板，我在村头新开了一家糖果铺。你爹爹不知道你喜欢吃什么样的糖果，特地让我送几样给你来尝尝，你喜欢吃哪样的就告诉我。耶，老爹太棒了，对我真好。乐乐，你爹给你买了这么多糖果，能不能分我们几个？当然能。我也要吃，我也要吃。怎么吃什么吃？你们爹爹又没给你们买。小门主，这可是你爹给你精心挑选的糖果，你可不能随便给别的小朋友吃啊。这糖不是我爹爹给我买的吗？把我的分给他们不就好了？哎呦呦，小门主，你可不能这样做好人呐。这些都是你爹爹给你买的，怎么能随便给别人呢？有些小孩子呀，就是嘴馋，喂不饱的。这是我的糖，我愿意给谁就给谁，你给他们。好好好，给你给你，不能再要了啊。好吃吗？你们回去找爹娘要点零花钱来，
我还有很多好吃的糖果呢，我用最便宜的价格卖给你们。乐乐，我们回家拿钱去，你等等吧。好，你们快去吧。哎，叔叔，我爹爹一直不让我多吃糖的，怎么会给我买很多糖？这不是你最近特别听话，你爹爹奖励给你的吗？只要听话，大人就会经常奖励小孩子的。哪有，我昨天还被爹爹罚扎满一个时辰呢。哎呀，这孩子真调皮呢。来来来，吃块糖吧。我不要吃这个，我要吃你给小咪和琪琪那样的新糖。哪有什么新糖旧糖，都是一样的，我剥都剥开了，不吃不浪费嘛。来，乖。你怕浪费你自己吃啊，我就要吃新糖。这孩子真倔。好好好，给你新糖。这糖啊我包起来，这是专门给你们小孩子吃的糖，我是大人不吃这个。爹爹明明到马先生家去了，他却说在他家糖果铺里，还给我吃和琪琪不一样的糖，肯定是骗小孩的坏人。我要是现在揭露他，肯定会把他吓跑，他会去别的地方继续骗小孩。不行，我得想办法把他抓起来交给老爹。哎，小门主接着呀。啊，这么多糖啊，谢谢叔叔。走吧，你爹爹还在糖果铺等你呢，别磨蹭了。等一下，那个我还有个表弟跟舅舅来看我，我舅舅跟杨先生出去办事了，留表弟一个人在客栈里，他也喜欢吃糖果，我想叫表弟一起去糖果铺，可以吗？当然可以了，叔叔最喜欢小孩了。你表弟在哪家客栈？带叔叔去吧。叔叔，您先在这儿坐一会儿，我上去叫我弟弟下来。你快点去吧，我在下面等你。我马上就来。胡小二叔叔，胡小二叔叔。哟，乐乐，你在这儿做什么呢？胡叔叔，楼下有个坏猴子想骗我，你想办法把他抓起来吧。少门主，你又想耍我呢？真是一个坏人，我在镇上从来没见过的。我爹爹明明去马先生家了，他却骗我说去他家糖果铺了，还硬要给我和琪琪吃不一样的糖，我不吃他还不开心呢。这不是骗子吗？这个人确实有些可疑。胡叔叔，你把店里的伙计都调到门口守着，再去把这个坏人请到楼上，如果他不肯上来，就说明他心里有鬼，那大家就一起上把他抓起来问个明白。有道理。他要是死不承认怎么办？没有证据我们也不能乱抓人啊。那你就尽量拖住他，我从后门回武馆叫我叔叔来。好。这孩子怎么这么半天都不下来，要不要上去看看？您是糖果铺的老板吧？是啊，您是？我是这个客栈的小二，乐乐正在楼上等着您呢，您跟我上来一下吧。我家里铺子还等着我回去呢。算了，我回去了。往哪里走？你说乐乐他爹在你铺子里，你不带乐乐去见他爹，你要去哪里啊？哎呀，你这个人怎么回事？我铺子里没人，你拦着我干什么？我铺子里丢东西了，找谁啊？你铺子里没人，你还带着乐乐东跑西跑，还在这里等了半天，把你口袋里东西交出来。你说什么呢？我都听不懂。就是他，把你哄骗小孩的东西交出来，或许我还能让你少受点皮肉之苦。你们这是欺负人。你还不知道吗？这就是乐乐的叔叔。你是从哪里混到虎门镇的？我告诉你，连门主的公子都敢骗，你也真是胆大妄为。你是藏龙二当家？哼，你认识我，那你接近乐乐就是带有目的的，快点交代吧。全虎，一定要问清楚他有没有骗过其他小孩。是师叔，我一定会问出来的，快走。乐乐，听说你想吃糖？当然想了。那好，叔叔就带你买糖去。亲爱的小朋友们，千万不要跟陌生人外出，也不要接受陌生人的礼物，我们一定要注意自我保护，遇到陌生人要强行带走你时
你要立刻向周围的大人求助。年轻的爹爹娘亲们，你们也要把自己的联系方式给孩子，当他们遇到坏人时可以拿出来验证，让坏人无计可乘。买糖喽！